杀我的人比比皆是，但我从没有把他们放在眼里。我们的任务是清除对万马堂构成威胁和可能构成威胁的人。既然你那么爱杀人，那你把我一起杀了，把我一起杀了。这杀人是一件多享受的事情，我喜欢一边洗澡一边杀人。这个世上最毒最狠的是人心。传我命令，捉拿傅红雪。要杀傅红雪，先得过我这一关。万马堂就在前面，你们的敌人就在千秋万载，一同灭我。这个世界有这么多女人，你为什么要跟我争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杀了傅红雪，我要你偿命。我要让你做的，就是让马芳龄爱上你。有人给我算过一卦，说我要嫁给一个能拔出我这把朝露剑的。只有这么做，才能引出马空群。一定要去找马空群吗？我从生下来就是为了做这件事情。你这个杀人不眨眼的禽兽！你给我松手！你走开！我就是死也不要你救我！傅红雪必须得死，我一定会杀了他。红雪，你是谁？我是来帮你的。帮我什么？杀了你的对手。我早晚都是你的女人，你为什么不要我？你以为你把你的身体给了我，你的心里就不会想他了吗？如果我死了，你会难过吗？如果有一天我死了，你会难过吗？我宁愿你这一辈子嘲笑我、戏弄我、对我发脾气都没有关系，我一定会把你救活。娘，我爱上他了，我爱上了魔教的人，爱上了万马堂的敌人。你到底是谁？我只是一个普通的舞女而已，刚才为了救你，差点丢了万马的信任。你还有什么要问的？明天我就要嫁给自己讨厌的人，今天只有我和你，只有我和你。方玲，你愿不愿意跟我离开万马堂？不管你去天涯海角，我都愿意跟着你。你愿意现在就跟我走吗？我们还会回来吗？可能永远都不回来。你等等我。爹，是女儿不孝，你一定要原谅我。我们走吧。复了仇，你就会快乐吗？你没有必要成为他们上一代恩怨的牺牲品。娘，复了仇之后，能不能放了马芳龄？傅红雪，你大仇未报。为什么还要为仇人求情？花白凤，别再挣扎了，你已经输了，也怨不得别人，要怨就怨你儿子吧，把你这20年的心血全都白费了。我错了，娘。完了，我们已经输了。你真不会以为我女儿会看上你这个穷小子？马空群，我真想知道那天你是怎么捂着鼻子把那碗汤喝完的。傅红雪，你怎么了？我你都不认识了？有冤相报，什么时候是尽头？现在就是你的尽头。大哥，别再打了。原来你做了这么多，只是为了把我支开，来杀我爹。你在说什么？你到底有没有爱过我？说，
我傅红雪生下来就是为了复仇，我从来都没有爱过。你快让开！花寒衣，拿命来！如果你愿意帮我杀了傅红雪，我这里这条命都是你的。我陆小佳对你不感兴趣。马红泉，今天必须给我们个交代！来，都去死吧！就算全世界都抛弃了你，我也会留在你身边。生死就是我自己要练的。因为我要杀了傅红雪。快走！我爱傅红雪，这是我的宿命。整个江湖会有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如果你们觉得我的命能换回你们的安全，我愿意完成你们的心愿。不管我们以前发生了什么事，我只知道我杀的人是傅红雪。有刀就有人，有人就有刀。刀在人前，刀亡人亡。这世界上能瞒叶开的事没几件，能瞒叶开的人也没几个。江湖里面想杀我的人比比皆是，但我从没有把他们放在眼里。我们的任务是清除对万马堂构成威胁和可能构成威胁的人。既然你那么爱杀你，那你把我一起杀了，把我一起杀了。这杀人是一件多享受的事情，我喜欢一边洗澡一边杀人。这个世上最毒最狠的是人心。传我命令，捉拿傅红雪。要杀傅红雪，先得过我这一关。万马堂就在前面，你们的敌人就在前面。千军万载，一同灭我。这个世界有这么多女人，你为什么要跟我争？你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杀了傅红雪，我要你偿命。我要让你做的，就是让马芳龄爱上你。有人给我算过一卦，说我要嫁给一个能拔出我这把朝露剑的。只有这么做，才能引出马空群。一定要去找马空群吗？我从生下来就是为了做这件事情。你这个杀人不眨眼的禽兽！你给我松手！你走开！我就是死也不要你救我！骆红雪必须得死！我一定会杀了他。红雪，你是谁？我是来帮你的。帮我什么？
杀了你的对手。我早晚都是你的女人，你为什么不要我？你以为你把你的身体给了我，你的心里就不会想他了吗？如果我死了，你会难过吗？如果有一天我死了，你会难过吗？我宁愿你这一辈子嘲笑我、戏弄我、对我发脾气都没有关系，我一定会把你救活。娘，我爱上他，我爱上了魔教的人，爱上了万马堂的敌人。你到底是谁？我只是一个普通的舞女而已，刚才为了救你差点丢了万马的性命。你还有什么要问的？明天我就要嫁给自己讨厌的人，今天只有我和你，只有我和你。方玲，你愿不愿意跟我离开万马堂？不管你去天涯海角，我都愿意跟着你。你愿意现在就跟我走吗？我们还会回来吗？可能永远都不回来。你等等我。爹，是女儿不孝，你一定要原谅我。我们走吧。复了仇，你就会快乐吗？你没有必要成为他们上一代恩怨的牺牲。